虽然坐轮椅也不想拍这个视频，因为也怕黑粉说报应。上次坐轮椅是在香港十几年前，也是膝盖突然的肿痛了，所以坐轮椅去上海，这一晃十几年没坐轮椅了。今天在深圳又把膝盖跑坏了，所以又二次坐轮椅。虽然坐轮椅也不想拍这个视频，因为也怕黑粉说报应。上次坐轮椅是在香港十几年前，也是膝盖突然的肿痛了，所以坐轮椅去上海读上海交大，上海的杨老师去接的我，也是用轮椅。这一晃十几年没坐轮椅了，今天在深圳又把膝盖跑坏了，所以又二次坐轮椅。其实我们每个人都是单枪匹马的来到这个世界，只为活出自己所有的可能。现在已经上飞机了，其实刚才说坐轮椅也怕小黑粉说报应，但是那是个别的人，大多数人都是通过拦截的行为举止来激励别人。大家都知道我们做的这个是叫服务行业，叫琴行。我自从选择了这个行业，就做好了一切准备，和员工同甘苦、共患难、共进共退。所以365天，我们这行业都是无休的。希望兰姐呢能够传递正能量，把这种精神传递出去。祝大家节日快乐！